转眼间又到了换季的季节，咳嗽感冒的人也多了起来。这不，旁边家邻居的小孩刚开学没多久就咳嗽了，而大家肯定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梨。没错，对于止咳润喉，梨确实是一种首选的食物。但是有一部分人吃完梨后总是出现腹泻的情况，这主要是因为中医上讲梨性寒，如果本身肠胃就不好的人群吃了之后就容易产生这种症状，那是不是就不能吃梨了呢？只需要大家把梨蒸着吃，就可以将寒性的梨转化为平性，这样梨就可以更好的发挥作用。梨含有的碳水化合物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E、柠檬酸、苹果酸、葡萄糖、果糖、磷、铁、钙等营养物质，就可以被机体吸收了，同时还能够帮助我们润喉生津、润肺止咳、滋养肠胃。除了梨，还给大家推荐2种可以缓解咳嗽症状的食物。一、罗汉果。大家可别小看了这罗汉果，罗汉果中含有丰富的糖苷、果糖、葡萄糖、蛋白质、脂类以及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还被人们称作是神仙果。直接拿它来泡水喝，味道香醇，还具有生津止渴、清热解毒、促进肠胃吸收的目的。而且一个罗汉果可以分3到4次，如果是更优质更新鲜的罗汉果，还可以冲泡数次，这下就可以喝着享受着，同时还缓解了咳嗽的症状。最珍贵的是，罗汉果虽然是甜的，但是其中的糖分主要是罗汉果甜带，不会对血糖水平造成影响，糖友们都可以享用。2、银耳。银耳有着菌种之冠的称号，看起来白白的，十分诱人，实则营养价值也很高，而且还可以帮助我们止咳润肺。另外，早在古代的人们就认识到了这点。据全国中草药汇编中记载，银耳具有补肺益气、养阴润燥之功效，可以用在病后体虚、肺虚久咳、便秘等人群。对于女性朋友们来说，银耳中还含有银耳多糖，这种营养成分可以帮助机体排出体内垃圾，起到润肤养颜的功效。平时自己拿银耳做羹汤就能发挥它的作用了，快动手做起来吧！各位朋友，你有咳嗽的症状吗？平时在家怎么食疗呢？不妨在下方评论中留言，分享给我们的营养师。